有挑好哦。我们今天要教的，今天是7月24。好，那为了我方便起见，我这里会先写个国中，不是中国。好，国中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每一次我在找那个档案呢，我好难找。还有有时候我档案丢给我的朋友帮我处理的时候，对他而言会不会更难找？国中、国小部会不会更难找？所以他建议我要注明一下，现在是国中。那等到我要教，也就是说我每一个国中部的第一个档案就写国中，国小部的第一个档案就写什么？国小。那我们看一下疑问句怎么玩？很简单，把 be 动词怎么样调到前面去？之前叫做 there are， 也就把这个 be 动词调到哪里去呢？前面去。那这个的玩法跟你国小的时候所学的疑问句是怎么样呢？一样的。那当然了，回答的时候不是 yes 就是 no。那我们看一下 ，Are there any foreign students？ 有没有看到 ？Foreign students 是什么意思呢？外国学生。圈起来。Foreign students 就是外国学生。In your class， 在你的哪边？你的 class 里面有外国学生哦，同学，人要开心一点。陈胜文，在你的 class 里面有没有外国学生啊 ？In your class 是什么意思？在你的班级，这样知道了吗？所以圈起来。好多有的话 yes， 那因为只有一个，所以叫做什么 ？There is， 来 there is 圈起来，有没有看到？因为它几个，一个 there is one， 逗号，因为它吞口水，它要呼吸，逗号，口水吞一下。从哪边来的呢 ？From Korea。Korea 是哪里呢？韩国。很明显的，这里又是省略用法，这里一定有省略。应该说那一个人来自韩国，对不对？应该是 He is coming from Korea。听得懂的请举手，或者是 He comes from Korea。所以这里一定有省略用法，所以请你们问未来的英文老师，这里一定有什么用法？省略。什么叫做省略用法？我们之前一直在提，不要以为外国人他们很勤劳。他们比我们还要懒。你如果看那个阿多巴的电影，你慢慢的去看他的翻译，你会发现，有时候洋人讲话很懒，他们有时候讲1、2个单词，然后让你猜意思，就这样而已。好了，同学，这2句句型有听懂的人，来，请起立。好，请坐下，我们按赞。好，一样疑问词的时候，把什么东西提出来？ be 动词 ，be 动词原本在哪边的 ？layer 后面的。我们现在把它怎么样抓出来，就变成 is there anything？anything 是什么东西？任何 any 叫做任何 ，thing 叫做东西，所以 anything 就是什么呢？任何东西。有没有任何东西可以让我怎么样呢？去喝 ，to drink。 圈起来，可以让我去喝。in 这个东西是在哪边？冰箱里。那既然是在冰箱里，所以介系词要用什么呢 ？in refrigerator。好，我少抄了一个了。in the。 好，那如果说有了跟没有了的差别，什么东西？哎呀，当然很无理哦，还有没有少操作？这样就 OK 了吧？什么东西？什么？来，那换你来抄。同学，1分钱1分货，你们没有缴钱，我就给你们无价之宝。跳掉。什么叫做无价之宝？ 无价之宝就是讲解的好，还会让你们顺便练习挑错游戏。你看这个游戏很好玩吧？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挑挑乐。in 了，来这个单词是什么呢？冰箱。
refrigerator， 来看一下，有没有看到 rater？ 应该是 rater。好，这个呢，卷。这个音念什么 ？refrigerator， 看得懂的请举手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 ，re 念什么 ？re。对老师有力。I 念什么 ？re。G 念什么？卷。rater， 来念一下 refrigerator。为什么？这样对老师很有力。冰箱。好，那阿公啊有时候很懒惰，有的老师接受这种说法，有的老师不接受。那这种有一种说法叫做 IC box， 有看过这种的请举手。IC box， 对，就是 IC box 也可以当做什么东西呢？冰箱。那我高中的时候写这种，我写 IC box 被我们老师撇掉。那后来我读大学的时候，有好几次去听阿公啊他们讲冰箱，讲 IC box。那我就问他们，他们就跟我讲，就是说，这个是正式用法 ，refrigerator 是正式用法 ，IC box 呢是有时候随便讲讲的说法，有冰的盒子嘛，它不是冰箱还是什么？回答如果说没有的话，那要讲什么呢 ？No，there isn't any， 没有任何的食物。很明显的，这里有没有省略？ any 什么 food， 像有时候我们中文讲话，你也会省略的，请举手。所以这个就会造就有时候很讨厌，因为你如果要正式的文法，有时候是要省略，有时候又不省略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说你今天只是要跟人家沟通，你省略，他都听得懂还是听不懂？听得懂。可是如果你今天是参加考试，白纸黑字，你省略的话，要不要根据文法？要还是不要？要，这差别在这里，这样知道吗？好，来，我们按暂停。我们看一下，眼睛扫描过去。如果说当今天我们六合又出现了，有一个什么how啊、why啊、what 啊，类似这种的句型又出现的时候，怎么办呢？好，来，像这个时候呢 ，how much water？How much？ 有没有看到 ？How much 是什么？多少？多少的水？好，也就是说 ，how much water 这个要先写，然后接下来才写什么呢？后面这一堆，你会发现后面这一堆基本上来讲就是把 be 动词怎么样拉出来，看得懂的请举手。因此整个句子你可以把它分成两区，第一区在这边前面 ，how much water。这个要先讲多少水。好，那接下来第二区在哪里呢 ？Is there in the bottle？ 这样看得懂的请举手。所以它总共可以分为两区。你说老师，如果我为了方便背，能不能分成三区？可以，分成哪三区？一区、两区、第三区。能不能这样分呢？可以的哦。这样知道吗？所以请你们待会一边听一边做笔记，做得到的请举手。好，来，接下来我们的答句是什么呢 ？There is only a little。There is 就是什么意思呢？有。这个呢 ，only 呢，只，所以它们的只有应该怎么讲 ？There is only， 有没有看到 ？There is only 来圈起来 ，a little，a little 是什么意思？少许，一点点。There is only a little， 就是这个意思。来按暂停。中文意思是说，有多少个外国老师在你的学校有多少外国老师？那你的答案是有3个。好，那这里有一个第一个文法，我们说过，how 什么什么什么东西要怎么样圈起来，这是第一区。先不要那么急着翻译。第二区是什么呢？后面提问词的部分。基本上先把它分为这两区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先来看第一区，有看到 how many 的请举手。how many 跟 how much 的差别你要会。how many 后面要加什么名词？可数。how many 后面加什么？
可数的名字。How much 呢 ？How much 后面加什么呢？不可数。所以它后面是加前面这里呢 ，How many foreign 是什么呢？外国人，有多少外国人？外国的老师 teachers 有没有看到？有。好，来 foreign 圈起来。ing 念什么 ？in， 你知道 ing 哦，不是 ing 念 in， 可是在这里呢也是念 in 哦，知道吗？所以这是什么 ？foreign 是什么呢？外国的老师 are there in your school。这样听得懂的请举手。所以你要懂得分区。那有几个呢 ？They are 3， 有3个，来，我们按暂停。第71页，什么71页呢？理化71页，温度与热。我们国中所学的理化，基本上来讲，有的是300-400年前的科技，或者是200-300年前，或者是100-200年前，不一定，反正就是古代人的科技。你要是古代人，你要研究温度，你第一个你一定会发现一个东西叫做热胀冷缩，没错吧？温度比较高的时候，东西较大滴；温度比较低的时候，你家的豆丢。这个叫做什么？热胀冷缩。因此，你要是科学家，你会不会找一个东西特别会热胀冷缩的，并且把它装在一个管子里面？那很明显的，这个东西如果很稳定，又把它装在一个管子里面，当它一热胀冷缩的时候，会产生什么情形呢？这是一个管子，东西放在里面，哎呀，红色的笔怎么不见了呢？底部装一些管子里面底部装一些红色的什么东西，酒精。然后呢，听好，中间这里有没有管子？这个是管子，管子很细，里面有空间的。要不然你来画，刚刚谁说画歪的？不能画，你给我站出来，不要怪我对你画，真的是哦。书仔，什么叫书仔？读书的小孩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温度如果越高，你看温度高的话，来看这里，温度如果高的话，它这里是不是体积会膨胀？那膨胀的话，过多的水，那个红色会被怎样挤上去？听得懂的请举手。过多的红色会被挤上去，温度再高呢，挤更多，因此它会成一个等比例的模式上去。这样听得懂的请举手。这个就是温度计的原理。接下来我们是科学家，你第一步你已经利用热胀冷缩了，弄出一个温度计了。第二步，你会把这个东西丢到哪边去？300-400年前，科技不发达的年代。地球上要做实验，用什么来做最方便？水，因此就把它丢到哪里？水里面。好，那你知道水呢？加温，你一定会用水，然后加温加热。后来你会发现奇怪，因为你想要知道说这个红色的这个标示呢，最高可以升到哪边？你会这样想的，请举手。你会想说，可能我一加热，它会一直往上升到爆表，嘣爆炸，然后继续往上冲到太空。还是升，可能到某个定点就固定了，你也不知道。这时候的科学家的你会做什么事情？它一直加热。你会不会一直给它加热？然后慢慢的看到逐步的往上升，升到一段的时间，这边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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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咕最后怎么样？沸腾了。然后你本来以为它会继续往上升，结果这小子不动了。他说我不动，我就可以定在这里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他跟你喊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你也会跟他喊怎么样？
怎么样？我就是不动哦，加热，继续加热。它还是定在这里，怎么样？再继续加热，它还是定在这里，除非水用完了，它才会继续上升。因此，你发现了这个现象，这时候你会很高兴的请举手。也就是说，这种咕噜咕噜的状况叫做什么？沸腾。那这时候的高度就是沸腾的那一点，所以叫做什么点？沸点。不是这个沸。好，这样知道吗？也不是那个什么狒狒的狒，是哪个狒呢？糟糕，哪一个狒我不会写。这个是海螺。水木。好。沸点。好，你们一群人在背嘛，在背嘛。好，来，什么叫沸点？当水达到这个温度的时候，你就要对着水，这个叫做沸点。平均你达到沸点了是不是？还没，还没，他就是可以继续抄。好，那你是科学家，接下来你又会把这个东西放在哪里？放在什么？谁要跟你岩浆啊？变态！岩浆是整个融化掉，而且在那个年代要找岩浆也不容易。把它放在哪里？冰块里面。放在冰块里面，听好，旁边是什么？比如说啊，一块一块的冰。听好，没有继续降温。为什么当时的年代不会出现比较不会出现负数？因为当时有冰箱吗？当时可能没有冰箱。那老师，没有冰箱哪来的冰块？很简单，冰块是什么来的？想知道请举手。冬天的时候不是大雪纷飞吗？湖面都结冰了，把那个冰怎么样？敲下来，锯成一块一块的，放到地下室冰窖里面，大量的放进去。有看过《天龙八部》的请举手。梦与梦郎相见之处。对，好了，放在冰窖，它会融化。可是因为你大量的放，所以到夏天还有没有？还有。那时候是冰块就取出来，那时候冰块取出来丢到那个水里面，这时候呢，做这个实验有个好处，旁边还可以插一根吸管，喝一下。这时候你会发现，它达到了一定的高度，它就再也掉不下去了。他就跟你讲怎么样？你跟他讲怎么样？好啊，你有办法再放到冰箱吗？没有办法，你只能再加冰块而已。不管加冰块，它就是一直维持在一个高度。这时候你会很高兴的请起立。放冰块维持一定的高度，加热也维持一定的高度，你会很高兴的请起立。没有人起立，请在练习。上我的课是很不爽，是吗？很不爽的人，书包背着回家去。好了，接下来你是科学家，你会进行一件事情，你会把这里面的间隔分成几份？2份白痴。人类是几进位？10进位，所以一定先分成几份？10份。可是你会发现10份的话，每一格又太大了，不好用，于是就再进化一次，变成几份？100份。老师，为什么不分成1000份？我跟你讲，很多科学家都已经40-50岁了，有什么眼？老花眼。所以可能都有1000份吗？不可能。像我就有一点点老花眼了，有时候一个东西在那边一格一格，我就觉得你那个尺好厉害，小朋友你好厉害，那个尺0.75毫米，有比如说3.75毫米，你就可以画的几乎一模一样，用你们那种烂尺就可以画出来。你目前已经开始有这个能力的，请举手。3公尺，我说3公分又75毫米，你画得出来，请举手。3嘛，然后3画7。然后最后那个呢是中间画中间就好了。那这个我目前画不出来，因为最后一个单位对我的眼睛来讲，那低头，我必须要戴老花眼镜才画得出来。所以科学家们也遇到同样的问题。那一只这么大只，好，那切成100等份，勉强还看得到。如果切成1000等份呢？要求谁看得到？所以为什么分为100步就是这样子来的？保证你课本不会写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东西是人性，总不能写说制定成100份是因为科学家老花眼。你认为课本可能会这样写吗？不会的。你说老师你很会凹吗？好了，那我们这样的话分成100等份之后，破解了没？
这个就是温度计的最基本原理。来，我们看一下温度计，测量物体温度高低，找到了没？用来推论热量的变化，但是没有办法测量物体里面含的热量多寡。来看这里，温度计只能测量什么东西？温度，能不能测量里面有多少热量？不行，它只能够测量什么呢？温度，当时的温度。这样知道的人请举手。它只能测量当时的什么温度？好，来，全班起立，把水银温度计、液晶温度计跟耳温枪里面东西呢背一背，背好的请坐下，按暂停，写是0度到100度。一支的标示任意写，你喜欢几度？刚开始，来，喜欢几度？刚开始。50度。好，好了，70度。不要。零下140度。零下100度。不要，先下课。你没有课啊37度。37度 C 的时候，当我们对应过来，很明显，什么叫37度 C？ 来看清楚哦。37度 C 就是说它的高度是多少？37个。同样的一支温度计，它只是怎么样？标的号码不一样而已，它只是标的号码格数不一样。而同样的温度，理论上来讲，同样的温度，它上升的高度应该会怎么样？一样。好，因此我要暂停一下，到这里听得懂的请举手。好，那既然是这样的话，那太好了。有没有学过比例？好，来我们看一下，左边叫做全部是多少格？100格。我占了几格？37格。现在左边这里有几格？右边这里有几格？270减掉70。因此，我这里的刻度假设叫做 x， 那应该是比上多少 ？x 减70。来，我按暂停一下，不是你，是我按暂停耶。看懂的就请。我是不是用比例？我小几年级的观念？6年级。请坐下。我全部有100格，我占了几格？37格。我全部有多少格？200格，我占了多少格？你告诉老师，我占了 x 格，不对 ，x 减多少？70，因为这段距离是多少 ？x 减70。来，有看懂的请起立。好，来，接下来怎么办？请坐下。100比上37等于200比上 x 减70，打个刮胡。内项乘内项等于外项乘外项，直接杀掉。容许老师心算吗？不容许。因为老师你每次心算都会出错。好，那就换你们心算。林仲仪答案多少？说出来听听。好，来，有几号？哥哥，答案多少？伯乐讲出来。伯乐，你的幸福指数多少 ？x 减70，理论上来讲应该会等于多少？74。好，到这一步搞得定的人请举手，能够心算的人请举手，不行的请举手。不行的话，你就只好补中间这一段哦。内项乘内项，37乘以200等于外项乘外项100乘以 x 减70。看得懂的请举手。所以谁可以杀掉？看得懂的请举手。所以 x 减70叫做37乘以2叫做74，因此 x 叫做144。请问一下，这个观念是国小几年级的？6年级的什么？比掉下来哦。比例。抱歉，我以前6年级的时候，我们6年级以前还没学过比例这个章节之前，我常常听我哥哥、我姐姐，因为他们在讲比例，他们的比例，我的脑袋想成怎么样？比例。对，答对了。
我想这个比例，你有这样经验的人请起立。他想说，哇，阿东啊，比例好厉害哦，他数学一定是高手。凡是数学不会，请谁出来就行了。比例。所以国中的理化都是谁在搞鬼？比例。来了解哦，比例怎么写？比例怎么写 ？BILY 是不是？还是啊？我不知道。好来，所以这个看得懂吗？看得懂的请举手。好，接下来要更变态一点，老师这样不够变态，我们喜欢很变态的。正所谓人不变态枉少年，所以有正太。有好在，勇士两兄弟今天就请假。哎，不要说人家变态，现在在录影中，人家是很可爱的小朋友。来，这里叫做 C。哎 ，hello， 这里要叫做什么呢 ？X。好，如果这里是 C， 这里是 X， 那比例应该怎么讲？我用另外来100比上 C 等于200比上 X 减70。算是看得懂的人请起立。内乘内，外乘外，所以请坐下。2C 等于 x 减70，所以 x 等于2c加70。听好，有的国中生，他们总是喜欢乱背公式一通。请问一下，这个公式需要背还是不需要背？不需要。你唯一需要背的是有一组数字要弄清楚。好，来我们看一下，这里用 f， 这里是32，这里不知道，最上面是多少？212。我们来推导这个公式。要开始喽。100比上7，应该会等于212减32。比上多少呢 ？x 减32。看得懂的请举手。看得懂的请举手。好了，好的。很抱歉，它这里全部都有用 f 嘛，对不对？没错吧？好，来，我们要继续喽。那换句话说，我看看要不要 f。不用，就直接。好，那接下来要开始算喽，可以吗？内项乘内项，100比上 c 等于180比上 x 减32。内项乘内项，180c 等于100乘以 x 减32。看得懂的请举手一下。杀谁？再杀谁？250， 298。9c 等于5x 减多少呢？5乘以多少？32。5乘以32应该是多少呢？5、35、160。好，有在看的请举手。所以呢，我们这个东西是不是可以移项？如果你要知道是 c 是多少的话，那就是多少 ？c 等于5/9x 减掉多少？32。哎，160除以多少？160除以9。我有没有计算错误？为什么我觉得怪怪的？有没有计算错误？有没有？看一下。有没有来？你按照我这个推理看看有没有计算错误？来，你们来审核看看，这样最快。没有嘛？哦，那很明显的，我们目前推出来的跟它的公式有一样吗？没有，目前没有一样。为什么没有一样呢？这个是不是可以探讨？没错吧？好，来，我们看一下。哦，它 c 等于5/9刮5 f 减32，有没有看到？
有啊，有一样啊，一样，我们一样，因为课本的做法是到这一步之后，他怎么做 ？C 等于，看得懂的请举手。他把9移过去，看得懂的请举手。他到这一步，那我们只是把它怎么样，全部算出来。所以二者公式有没有一样？有，这样知道吗？所以它的公式的导法就是这样，还是一样是国小的什么问题？比例问题。所以请你在旁边注明国小比例。那个不好意思，回家功课有包含这一页，要导看，好不好？能够全部导出来再说。好，来听口令，时间交还给你们。你们要上国小部的，啊，麻烦那个。点君汉，待会你别。